因为你没有先跟画师说，我跟你买的这个画呢，我要跟 AI 做比较，而且我要在网络上投票，这个做法其实是非常不妥的。不过呢，我觉得可能呢，这个蔡阿嘎可能认为说，反正最后只要人类赢了啊，这个什么事都没有了，你为什么要这么斤斤计较呢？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喜乐，很高兴又跟各位见面哦。这次呢，我们喜乐来开杠呢，又来蹭热度咯啊，因为呢，我们的这个始祖级的 YouTuber 呢，蔡阿嘎哈，在台湾呢发生了一件呢，我认为是史诗级的公关灾难，导致他现在有一点点灰头土脸哦。喜乐呢想要借由这个事件呢来做一些分析，包含呢蔡阿嘎的心理的可能的转折，以及呢社会上的观感然后呢在这个舆论界的一个反应中间呢，他的应对跟进退之间，他有做出哪些事情。那呢我们呢可能呢在这个事件当中可以学习一些东西了解一些我们必须要注意的事情首先我们呢先了解一下呢这个事件的开头那也是第一次的危机就是呢蔡阿嘎呢他到了日本找了一个世研会的绘师帮他们2个小孩画这个画像画完画像之后呢，他用 AI 替他小孩呢生成了2张图跟绘师所画出来的画像呢做比较，然后呢在网络上要大家呢投票。这个时候呢就产生了一些争议了，因为呢很多人呢就很不喜欢呢他这样的做法，认为呢对人类的画师是一种相当的不尊重有一点点言上据蔡阿嘎的澄清说他本意是希望让人类赢的他提供这个投票的时候呢，他在下面的注解呢就已经讲了说这个人类画的图比较帅等等的一个引导性的一个词汇在下面的，所以呢他认为这样的操作他并没有错反正最后人类都会赢嘛，所以呢跟 AI 比一下又有什么关系呢？我想呢这是他的心理的底层的想法了。可是呢社会大众不这么想的，社会大众就会认为说，你把人类跟冷冰冰的机器来做比较的时候，这个对人类来讲呢本质上就带一种羞辱的性质在里面。无论呢人类呢是小赢、平手，或者甚至输了 AI， 这对人类来讲呢都是一种尊严上的打击。如果呢是大赢，人类也是应该理所当然的。所以呢这个比较之下呢，人类是没有任何的好处的。所以呢这个比较一开始就不该发生，因为你没有先跟画师说，我跟你买的这个画呢，我要跟 AI 做比较，而且我要在网络上投票。这个其实也是相当不尊重人类画师本身的，这个做法其实是非常不妥的。不过呢我觉得可能呢这个蔡阿嘎可能认为说，反正最后只要人类赢了这个什么事都没有了，你为什么要这么斤斤计较呢？他心里面就有一个埋藏的一个委屈，他觉得呢社会大众是在扭曲他的意思他受到委屈了，他被扭曲他的想法了。事后呢他发出了一个道歉的声明也精准的说出这个问题的核心，就是呢比较本身呢就是不妥的，他为此道歉。如果他的道歉就到此为止，就没有再继续往下的话呢，其实呢我觉得这件事情大概过个2-3天就平息了，因为他的道歉也是打到点的。所以我相信呢大部分的朋友呢，只要看到这样的一个声明之后，应该是不会有什么样再继续追下去的想法了可是呢第二波灾难就来了因为这件事情在台湾的舆论界呢就上了新闻了，因为蔡阿嘎是红人嘛，所以呢各大媒体都争相报道这件事情，这个争议不论是蓝的媒体或者是绿的媒体呢都有报道这件事情。后来呢日本的媒体发现台湾怎么这个新闻这么轰动所以呢就也跟着报道了他们的报道。那蔡阿嘎看到这个东西的时候呢就爆气了。为什么呢？因为呢这个报道的日本媒体是中资，所以呢他就认为呢他被中资欺负了可能呢本来就对岸有一种敌意存在，所以呢只要是中资的这个媒体呢报道他的时候呢，之前他的道歉里面只是针对呢比较这件事情是不妥的这件事情做道歉的，他的好意他的本意被扭曲的部分呢却没有人知道，他可能心里面觉得很难受。那正好呢抓住了这个
把柄或者是这个着力点呢，他就发了一个影片而且呢措辞非常的激烈他呢就说呢这个日本媒体呢是中资然后呢这一定是中共那边的打压啦，甚至呢他还讲了非常严厉的措辞说这些呢看不懂他的操作的人呢都没有媒体识读的能力啦而且呢都是中共同路人而且叫他们滚回去。哇，这下子呢这个各国就炸了。为什么呢？他这个方式呢是一个地图炮式的一个轰击，他把所有呢批评他人呢贴上个标签，就是中共同路人，并且要他滚回去。这个东西呢就相当的严重那当然呢就引起了这个第二波的爆发。前面那个东西其实是小事啦就只是一个小小的操作失当嘛，然后道个歉就结束了。这件事呢引爆更大的危机。第一个呢是他的情绪失控因为呢他在里面用了很多的情绪化的用法，而且呢我认为他是陷入了一个被害者情节，他就觉得他被搞了，他被弄了可是呢他却忽略了呢事实上呢这个日本的媒体呢是因为台湾的所有的媒体报道了，他才报道了台湾媒体的报道。不论他是不是中资，他都属于一个被动的状态，他也没有任何的添加，他只是呢报道了这个事件而已所以呢把这件事情当作中资媒体故意搞他的这样的一个想象呢，我觉得呢是有一点 over。 我认为呢是因为呢跟着这前面的委屈感所融合起来的一种投射啦，所以呢他才产生了这样的一个暴躁的现象。也很糟糕的是他的团队也没人劝阻他，没人敢劝他，没人敢挡他，所以呢就让这个影片出来了他的致命的操作有两个，第一个是地图式的炮轰，把所有的批评他人都得罪完，包含媒体，而且包含的是本来也是比较站他的立场的，就是偏绿营的媒体，他也都得罪光了。那后面呢就是引发了很多的反弹他用政治语言来划定批评他的群众。政治通常呢在台湾来讲呢跟火药库是没有大的差别的，尤其是蓝绿你只要呢给人家贴上什么中共同路人的标签什么的其实呢都会引发非常多的情绪反射。这个时候呢民众就会认为说我只是觉得你这个 AI 呢这样的做不妥而已你为什么反对你的想法了，你就马上说我是中共同路人，这里面有任何的政治被介入的部分吗？没有可是你居然把我贴入一个中共同路人的标签，当然会非常的不爽。所以呢有一些绿营的 KOL 也站出来骂蔡阿嘎，他用政治性的语言在贴标签的时候呢，这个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为什么？他是一个幽默的生活的这个 YouTuber，他的内容都是以生活向的，然后幽默取向的搞笑的东西，看他的民众却看到了一个政治性非常强烈的，然后措辞非常强烈的一个影片。而且呢我还被贴了一个政治标签，我是一个没有媒体识读力的白痴，我是一个中共同路人。只要有一点点觉得他之前这个 AI 的比较的操作的这个不妥的人呢，马上呢就对号入座了，那当然这个反弹就会非常的强烈再来呢第二个影响是任何的这个业配的金主他们都是非常忌讳 KOL 呢沾政治的。为什么？做商人都是以和为贵，他只想要做所有人的生意，他不会只想说我只想做绿营的生意或只想做蓝营的生意，他是想做所有人的生意。所以呢只要你偏到某一个阵营的里面呢，你至少要损失一半以上的客群，他何苦来哉呢？所以呢只要呢 KOL 一开始呢往政治狂热的这个光谱上走的时候呢，大部分的业配金主都会撤退，而且会划清界限，会切割。这样子的话呢就会造成蔡阿嘎的重伤了，而且蔡阿嘎本身的事业呢事实上也会受到伤害。他本来是卖所有的人，现在呢蓝的就不买他的账，绿的这边又被你说是中共同路人，他也不爽所以你其实把蓝绿都得罪光了，可能是他被怒气冲昏头了，所以呢做出了这种近乎自杀式的一个宣告这个呢其实是很要命的了那我们已经看过很多例子啦，像馆长像波特王像八囧当他们偏向一个政治立场非常鲜明的状态的时候，你就发现到呢他们的生意都做不下去了业配也非常的少
这个是一个血淋淋的例子哦。所以呢，如果想要在这个 YouTube 上得到业配啦，或者是商业利益的人呢，我是奉劝各位不要碰到政治啦，因为一碰政治的话呢，其实呢它是商业毒药啦哈，这是要非常戒慎恐惧的哈。再来呢蔡阿嘎又做了一个致命性的操作，很简单，他在他的叫做嘎家军的粉丝群里面公布了一个文章要煽动呢他的粉丝呢要替他说话。他是跟他们讲说，我被扭曲了，你要替我说出真相。然后呢，如果有人批评的话呢，请你要来维护我哈。其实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恶劣的操作哦。为什么呢？你煽动群众去做某件事情的时候呢，这件事情是非常非常伤害你的人设。我们所有的政治操作里面，它都是白手套的，它都是找其他的 KOL 去带风向的，它不可能政治人物亲自下去告诉别人说你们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啊，你们要去攻击谁谁谁，要保持他的清白。蔡阿嘎可能错估了2件事情，第一个他错估了他在粉丝中的心目中的地位，他不是神他不是那个新兴宗教的教主如果是教主类的那还可以盲目一点，可是呢我相信他的粉丝呢年纪都不算是年纪轻的，很容易受到操纵的，他们都很有自己的想法。当你这样做的时候呢，其实呢是会引起粉丝的反感的。他们有自己的判断，说不定他的粉丝里面也不是那么赞成他跟 AI 做比较你居然叫我去维护你，那当然呢会有反感。所以呢这文呢被截图，然后流到媒体这边来。本来是群内的东西，结果就流到这个媒体上，那媒体也大肆的报道，那这非常非常伤他的人设，就是说你带头作乱。你是一个 KOL， 可是你又带头煽动粉丝作乱，他是一个搞笑生活 YouTuber， 他居然做这样的事情，我联合我的朋友去欺负某一个人，某一个我看不顺眼的人，这样子的行为呢，其实呢是会让他的形象受到非常大的损伤的。好，我不知道呢为什么会有这种骚操作我觉得他是气昏头了，他身边的人也没有人挡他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身边的人每个人都这么的 support 他都不会觉得这样的做法是不妥的吗？再来呢，反噬出现，三立开始报道有关于蔡阿嘎的负面新闻。第一个这种负面新闻是什么？李贝他的太太呢卖的商品当中呢他们在卖这个商品的时候非常强调这是台湾本土制造的台湾纯血的商品。可是呢他附赠的赠品是 Made in China， 也就是大陆制的一个赠品如果蓝营的媒体这样报道的话，那还不意外可是却是什么三立，也就是绿营的媒体来报这件事情。这件事情就耐人寻味，他们呢对于同样阵营的人呢通常是容忍性非常高的。那我在猜想是这样的，三立可能觉得说我也报道了有关于 AI 你这件事情不妥的，我也被你说的媒体是识读能力不足然后中共同路人滚回去他被这样的这个戴帽子，他应该是非常的不高兴。所以呢现在找到机会了呢，就开始做一些反击了。你说我是中共同路人好，那我就用同样的标准来检验你。你声称你卖的东西都是台湾制的，可是你的赠品居然是大陆制的淘宝货，谁才是中共同路？第二篇新闻呢叫大肆的报道呢，蔡阿嘎有9间房产然后呢资产多少多少啦所以呢他已经财富自由了，他可以不在乎粉丝的想法，不在乎大众的想法啦。他这样的报道的方式呢，是不是就在建立他的一个傲慢的形象呢？等于是落井下石蔡阿嘎现在状况已经蛮惨的，那三立的报道呢更是雪上加霜你说三立没有报复的心态吗？我是觉得不太可能喜乐呢最后呢做一个简单的总结。第一个呢，他犯的最大的错误就是开地图炮，而且呢滥用政治标签，这是他最大的败笔。地图炮已经很糟糕了，政治标签呢更是火药桶，这两个一合起来呢，简直是核弹级的公关灾难，这是绝对不可以犯的错误但是呢蔡阿嘎犯。第二个呢是什么呀？操作粉丝，而且呢是直接呢发文要粉丝维护他，那攻击呢批评者，这个操作呢也是非常非常糟糕的操作，因为呢对自己的影响力的自信也太过膨胀。这个蔡阿嘎的粉丝呢年龄层是稍高的是很有自己的想法，不是年轻的幼稚的粉丝我这么好带。这个动作呢事实上是非常非常的要不得的。第三个呢，
他搞砸了他的商业人设，因为他本质上就是一个轻松生活的频道。他这样的一个宣言下去呢，一个偏激的政治色彩呢就加进来了，那毁了他的这个频道的人设的商业性，整个都毁掉了。所以呢，蔡阿嘎呢才2度道歉嘛。可是这个2度道歉呢，看样子呢好像是效果有限啦，因为呢大部分的朋友呢并不接受他这样的道歉。他是在呢抵制的这个连署已经超过10万的时候呢才发的道歉，也就是说他已经实质上影响到他的商业，他的业配的这金主呢开始撤资啦，跟他做切割啦，感觉到危机了，所以他才道歉。他不是真心的觉得自己错，因为他觉得这样道歉来得太迟了。如果你开始就道歉那还 OK， 可是你等到10万粉丝连署以上你才道歉，那这样子的话呢就显得诚意不足了。所以呢蔡阿嘎这一次呢受伤非常重啊，要恢复的话呢应该会非常非常的辛苦。希望蔡阿嘎呢能够在这里呢获取一些教训，然后我们旁人呢能够引以为戒。好，那喜乐呢就先讲到这里咯。好，那如果各位觉得喜乐讲的东西内容还不错的话呢，欢迎按赞订阅跟分享哦。那如果想要看到新的影片通知，请按小铃铛。谢谢各位的观赏，谢谢。